生的牵挂，分辨是非真假。可是缘分让我遇见他，装聋作哑，一言无言下，朝朝暮暮，只在一刹那。我并肩也无话，与他轻轻孵化，把心事放下，我无法自拔。我借笔留下风华，几经烟沙，沧桑变无暇。也让我放下牵挂，一笔一画，描出一颗他。我借笔留下繁华，几经烟沙，如何说情话？一支烛簪作画，衬他的脸颊。绝食？不是你绝什么食？你得吃饭啊！要不你身体受不了啊！哎呀，你放心吧，你忘了我是干嘛的了？我还藏了好几包葡萄糖呢。不是，那你光喝糖水，他也饿呀。那就当减肥呗，省得到时候拍婚纱照的时候不好看。你不行，你这不胡闹吗？我跟你说，你必须得吃饭啊！其他事我来解决。先不说了啊，我妈敲门了，挂了。不是，你听我说，你得先吃饭，听到没？喂，西西啊，这东西吧，别太任性。你最喜欢吃的鸡腿饭，来，你这孩子，谁呀？叔叔，我是王鹏啊。王鹏啊，来，快请进，请进。叔叔，哎，好，阿姨。哎，王鹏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刚刚出差回来，给你们带了点礼物。哎呦，还带什么礼物啊？王鹏，我们家喜喜怎么了？我们就是不同意他跟那个姓罗的在一起，这都跟我们闹绝食都已经3天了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是啊，你们先别着急，不然的话我去试试。好啊，好啊。那真是太好了，你们是同龄人，你帮我劝劝他呗。来来来，喜喜啊，我是王鹏啊，我可以进来吗？啊，不可以，你千万别进来！我进来了啊。什么声音啊？是不是摔什么东西了？没有没有。你别太过分了啊！阿姨，我手机掉了，捡一下手机。那你们接着聊啊。谢谢啊。好了，出去吃点东西。我不吃，我妈不让我跟罗有钱在一块儿，我就把自己饿死。不是我叫你出去，是罗有钱叫你出去。啊？他去找你了？嗯。哎呀，跟我在这鼻涕一把泪一把，让我帮帮你们。我这是什么菩萨心肠啊？相亲被拒绝不说，还要帮你们逃离德黑兰。哎呀，王鹏，你真的是个大好人，谢谢你啊。但是，哎，行了，你妈那边我去处理，你赶紧收拾吧。好。这齐老怎么会参与造假呢？这不可能吧？就是啊，这齐老平时啊最恨造假了，可能啊就是去调查，没几天就回来了。哎，你跟小霞儿关系好，要不你帮我问问，咱这谷物研究所还挺得住吗？为什么这么问？你想啊，齐老这个事儿对咱们研究所影响多大呀？我这儿有份稳定的工作，喜喜他妈还不同意我们结婚呢。我要是没了这份工作，我得赶紧找下一份啊。那你觉得齐所长会造假吗？
我肯定觉得不会啊，那齐老最讨厌造假了。所以啊，你慌什么？上班。我琳达，这算什么？调查结果都没出来，什么都不清不楚的，我们就跟齐所长撇清关系了？这也太不负责任了吧！正是因为结果还不明确，我们才要防患于未然。虽然我也不想相信齐所长参与了造假，但是现在他的个人行为已经对整个研究所造成了非常不好的影响。这个时候，我们不能没有自己的态度。态度是吧？那在这儿给我加一句：齐伟在本所任职期间，工作勤恳、兢兢业业，本所将密切关注事态发展。在这过程当中，有任何诽谤、造谣及重伤的行为，本所保留追究其法律责任的权利。我们没有必要趟这个浑水吧？就这么改，改完我才签。我们西西聊得怎么样？聊得挺好的。叔叔阿姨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能带他出去走走吗？晒晒太阳，散散心，这样心情会好一点。当然可以啊，但是他能同意吗？他同意啊。那阿姨，我们先走了。好的，好的。好几天没吃东西了，出去别一下子吃太多。是啊，先喝点粥。放心吧，叔叔阿姨，我会照顾好他的。你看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只要拖住他跟罗有钱，这王鹏他就还有机会的。啊，有钱！我给你带的粥，你赶紧吃两口，一会儿我再带你吃好吃的。有钱，这几天我妈一直看着我，她连医院都请假不让我去上班了，咱俩可怎么办呀？哼。你也先别着急，我觉得咱俩想结婚过日子，就得好好做做你爸妈的工作。唉，之前怪我把问题想简单了。你先别刺激你妈了，我再好好想想办法。哎呀，我不管，反正这辈子我非你不嫁，我也非你不娶。你们也太忽略我的存在了吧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刚才有点激动了，我都忘了谢谢你了。我就帮人帮到底吧。这件事情，我倒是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是啊。怎么会这样？对。怎么了？一惊一乍的呢？研究所发了声明啊，跟齐所长把关系撇得干干净净啊。不会吧？这不是写着吗？吾研究所关注事态的发展，对恶意造谣重伤，保留追究其法律责任的权利。这根本是在保护研究所吧？这意思是这就不管齐所了吗？左总，他们也太绝情了吧！唉，商人到底是商人，太让人寒心。反正不管他们怎么做，我们相信齐所长就行了。对，不要管别人，把自己手头里的事儿干好。如果齐所长回来了，又要骂你们偷懒了。对啊，我们得多出一点成果，等他回来给他一个惊喜。没错，好的，对，干活干活吧。哎，好。齐老，您没事吧？
我是他儿子，请问您是谁？目前研究所鉴定了大量的海外回流文物，可是这些文物呢，假的多，真的少。青花狮子天球瓶？是的，但这是一件赝品。就在几个月前，这件东西的真品曾经送到我们古物研究所进行过修复。您的意思是说，咱们古物研究所有人偷了这些资料出去帮别人造假？你说这个人泄露的，可一个普通的工作人员根本接触不到核心的技术资料啊。这个是他亲口跟我承认的。您难道是在怀疑我的调查结果吗？进。左总，这是您要的所有琳达接手过的项目资料。小王啊，哎，这件事情一定要绝对保密。好的，您放心。资料都交给他了吗？对，都交给他了。行，那你赶紧找个借口度假去吧。好的。喂，左总，您能让阿仁回家吗？你这么着急他回来啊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对阿仁一如既往，但是在齐伟这件事情上，我在调查整个古物研究所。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说清楚。他现在已经调查到我这儿了，虽然我已经让小王给了他处理干净的资料，但是我现在什么都不能做。他毕竟是您的亲侄子。你放手去做吧，古物研究所那边静观其变。当务之急是尽快拿到剩下的那幅示意图。阿忍那边，我来帮你。快点，都上船了。检票了啊！哎，你好，你能帮我拍张照片吗？好，谢谢啊。喂，怎么了？秦志远上了一条观光船。那你等着，一直等到他下船。好，放心吧。好了，谢谢啊。秦大婶，原来你是齐老的儿子啊？电话里那个人是你啊？对，那个号码是齐老专门用来联系我的，只有他一个人知道。他为什么要联系你？之前古物研究所不是有个青花狮子天球瓶的资料泄露吗？说是涉嫌违规造假，我就是那个被开除的实习生，背锅侠。不过齐老他一直不相信这件事情是我一个实习生干的，后来就辗转的找到了我。小伟，难为你了，妈这个病啊要花不少钱。没事儿，妈，钱的事都交给我啊。可这些天你都不上班，领导会不会不高兴啊？妈，我们领导最喜欢我了，他还跟我说啊，让我来的时候带他向您问好呢。真的假的？是啊，小伟是个好孩子。齐老，所以你是为了拿到一笔钱给妈妈治病，就背了这个锅？嗯。傻孩子啊，你认了这个事儿，就不怕他们反悔再赃你啊？到时候就不是开除这种小事儿了，参与制假、售假，那是要坐牢的。不会的，齐老，琳达姐和我说了，她这是为了帮我和咱们研究所。
他说如果谷物研究所资料泄露这件事情发酵开的话，会给咱们研究所带来灭顶之灾。所以，虽然我现在没有任何的线索，但是这个事情肯定没有那么简单。要是你想起了什么有用的线索，就用这个手机跟我联系。你要先保护好自己，才能更好的照顾你妈妈。谢谢齐所长。齐老走了之后，我想了想，有点怕，所以我就去。没关系，我只想知道真相。我是研究所的工程师，所以我就偷偷的潜入了资料库，把那些资料都给黑了，复制了一份访客信息出来。资料库？对，谷物研究所的所有文物资料都在这个资料库里，那流出去的资料肯定也在里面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发现有一个 ID， 经常半夜登录资料库去拷贝资料，我就顺着这个 ID 去查，可是根本查不到是谁。我查阅了所有我能查到的信息，还是查不到，所以我就猜，可能是需要更高级别的权限吧。你查到那份资料后有告诉他吗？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他，后来我就看之前研究所的同事发朋友圈，知道齐老出事儿了，我也联系不上他。不过我相信齐老他肯定是被人陷害的，但是因为我之前替人背锅做了那些错事儿，我也不敢出声。哦，直到今天你给我打了这个电话，我还以为齐老已经回来了。你拿到的那份资料可以给我吗？那你可以保证不出卖我吗？我可以保证，但保证有用吗？Uncle，阿仁，什么时候忙完呢？什么时候回来陪陪我这个老头子啊 ？Uncle， 我们还在等齐老调查的结果。这些事情自然有相关部门去查，你就不要操心啦。我就不相信齐老会做这样的事情，而且，而且什么？而且我总觉得 Linda 有点问题。之前我们出了那个信息泄露的事情。Linda 就找了一个实习生来背锅，这次齐老一出事情，他第一时间就要跟齐老撇清关系。这件事情如果真如你所说，那 Linda 确实应该好好查一下。我已经查过了，我看了他所有的项目资料，没有找到任何证据，而且上次信息泄露的案子他根本就没参与。你看 Linda 没问题，这是好消息啊！阿然，你赶紧回来吧。如果研究所真有齐伟之外的人参与造假，那你就更要回来，咱们两个好好商量一下。好，我把手头事情忙完了，马上就回来。好，不要让我等太久。OK。小袁，你也下班了？小袁，小袁，小袁，你怎么了？没怎么。你怎么对我这么陌生呢？因为你本来就很陌生。
我们所有人都相信齐所不会参与造假，可是没想到你们这些高层这么快就发了声明，和齐所撇清关系。小妍，我跟你一样都相信齐所不会做这些事情的，但现在这些决定都是公司决定的，我们只是为了把对所有人的影响降到最小。等结果出来就没事了。对不起，我就是一个底层员工，我没有什么大局观，也做不到像你这么理智。你那么生气，是因为齐伟是秦志远的父亲吗？什么？本物管理局来找过我，我知道他们两个的关系。你跟秦志远说一声，他要是对我有什么意见呢，就让他本人来跟我说。一个大男人别老躲在你身后，让你带话。你不了解他。再见，左总。你干嘛呢？哦，我那什么。什么呀？你共享单车不能停这儿，多挡路啊！哦，对，不好意思啊，我马上走。嗯。所以这个事儿很简单啊。就是研究所里高级别权限的电脑，搜一下那串登录 ID 属于谁就可以了。你说的简单，你的研究所权限高吗？我可是新人里级别最高的了，我现在都能浏览我们内部的论文了呢。行了，知道你厉害，但是 U 盘的事儿你还是别管了，行不行？我怎么不管呀？你又不是我们研究所里的。要不然就这样。明天呢，我拿着这个 U 盘假装加班，等研究所里没有什么人了，我就偷偷溜进去齐所的办公室，用他的电脑登录看看。他和左怀仁的电脑应该是我们所里级别最高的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你当你自己是电影里面的特工啊？啊？还要潜进机密重地去拿情报？不行不行！你怎么对我这么没有信心啊？小时候外婆逼着我学手艺。我从他的眼皮子底下溜出去，无数次，一次都没有被抓到过。哎，我可以帮你的。别闹了，我不希望把你卷进这件事里边。哎呦，我觉得我是最佳人选。不行。志远，最近怎么样啊？有空来找我聊聊天啊？好的，我最近比较忙，咱们之后找时间约吧。是谁呢？哼，哼什么？帅哥在干嘛呀？你干嘛呀？谁呀？幼稚！我都没有看你的手机呢。给你看，给你看，就是上次办展那个吴太太，我得感谢人家一下，是不是？来，把手给我。妈，不折嘛。给你这个爱吃醋的小机灵鬼，不折。嗯。我又没有要查你手机。我知道，但这样的话你会比较有安全感，会比较踏实嘛，是不是？我真幸福呢。我的荣幸啊，走吧。
轩轩啊！高叔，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你小声点，小声点，小声点，小声点！你打我！我先扶你回屋。进去。对，吃这么着急干嘛？我又不抢你的。那我慢点吃。哎呦，我这脖子怎么这么疼啊？啊，没睡好啊？不知道啊，我昨天喝断片了，我怎么回来的我都不知道。像你的风格。不是老钱，来，你帮我看一下，帮我看一下。哎呦，落枕了吗？不是落枕，落枕是动都不能动，我这是生疼生疼的，像是被谁给打了一下似的。那什么，今天研究所活特别多，我就先走了。晚饭不用等我，我加班。哎，你快帮我看看，这是哦，轻点。走啊，来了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晚上约了大家一起玩狼人杀，一起去呗。我不去了，我晚上还得加班，雕版没弄完呢。哎呦，那套雕版哪是你2个加班能弄完的？一起去吧。我再想想吧。啊，哎，走。哎，昨天跟你开玩笑的，是吗？早上好。好。昨天那个我发你邮箱了，收到没有？收了。走。一会儿陈慧再。哎，秋远早啊。啊，早。在我这儿。冰咖啡的有没有？第3章、第4章你负责啊。好。走了啊，这个你可得多费心啊。下班喽。哎，秋远，你晚上跟我们一起去玩狼人杀吗？哦，我不去了。行，那我走了啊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你还没走啊？哦，今天你值班啊？啊，我去趟修复室。哦，那你忙。好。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琳达在干嘛？小袁，
在你心里，我就这么差劲吗？明天我们见一面吧。我有件事要告诉你。怎么了？说。我明天约了左怀仁。你先别生气，我就是怕你生气才事先告诉你的，跟你谈谈。为什么要见他？最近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我有点担心他。虽然我也很生气，但我还是不相信左怀仁会陷害齐所长。所以，如果真的是他干的，你觉得他会就这样告诉你？但我觉得一定不是他干的。我跟你说过，暂时不要去找他，我会想出办法。所以你是相信他，不相信我吗？不是，你不要无理取闹好不好？左怀仁是我的发小，我的朋友，我就是担心他。现在被调查的是我父亲，他左怀仁有什么需要担心的？你先听我说好吗？今天呢，我想着去齐所长办公室，用他的电脑查一查那个 ID， 但是他办公室已经被封条封住了。结果你猜怎么着？Linda 偷偷跑了进去。你和我都知道 Linda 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那左怀仁知不知情呢？我需不需要提醒他一下？所以你还是自己去调查了。我没进去。我不管你有没有进去，我说的话你一句也听不见。我也是想帮你啊。你是想帮我，还是想帮左怀仁？自己想想清楚。你们俩昨天是不是吵架了？你怎么知道？那我能不知道吗？只要是你们俩吵架，老秦就冲我发火。我拜托你，你别老气他，你关爱一下失恋的我行不行？啊？哦，他人呢？他刚才出去了。好吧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别老气他啊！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还是要去见他是吧？我陪你去。你陪我去？从今往后，你跟他见面必须有我监护。啊？可是这样显得你多小气啊！女人这事没办法打发。别的地方挺浪漫。哎呀，这里人少好谈话嘛。那我过去了。
去吧，我在这儿等你啊。嗯。抱歉，我迟到了。是他让你来找我的？当然不是，我今天来是想问你几个问题。问我为什么不管齐老的死活？你管或不管，也许有你的原因。我是想再问一次，你真的相信齐老会参与造假吗？我只相信事实。那你相信琳达吗？你为什么会这么问？回答问题。小袁，你不要管这件事情，你不要再插手了。我怎么可能不管啊？我做不到不管齐老还有我师父。所以还是因为秦志远。小袁，我什么都不跟你说，是因为我现在不知道这背后有什么，可能有危险。我希望你像从前一样好好做你的雕版年画，你不应该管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。可他呢？他真的为你想过吗？他让你来这找我。我说了，不是他让我来的。但他还是让你来了。他知道你为什么来找我，他也没有阻止你，对吗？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，你到底相不相信琳达？你相信我吗？过去。你不相信，对吗？所以你才会来问我。咱俩打小一起长大的，你说你不了解我，可他呢？你了解他多少？他跟齐伟的关系，你什么时候才知道的？让我来跟他谈吧。放心吧，那边等我。你总算不打算再躲在秋园后面了。你有病啊！哎，师傅！还打起来了，真精彩！闭嘴！别打架呀！跟你说，秋园就是瞎了眼才能看上你这种人，你只会让他伤心。别说了。以后给我离秋园远点。师傅，我跟你说，你对他不好，我早晚把他抢回来。来啊！就这件事情吗？琳达，你不用这么紧张。左总，这么晚我才查出来，秦志远和齐伟其实是父子关系，确实是我的失职。我其实一直都想告诉您，但是没关系，这件事情阿仁没跟我说过，我也不会怪你。但是现在至少我知道，孩子们都长大了，有些事情懂得瞒着我了。那今天秦志远和阿仁的会面，阿仁这孩子啊，真是娇生惯养，除了这么大的事情，还有心思去追女孩子，不要理他。好的，左总。但是，秦志远手里的仕女图，要尽快拿到手。事情办完之后，该清理的就清理掉吧。我明白。老爷，阿仁那边要叫他回来吗？他不会回来了。一颗筑梦的心，在梦里一次渴望握紧默契，靠近你。一颗当我的心复刻了回忆，我一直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西游，你那没说的话，我等你开口。
的你，时光在延续，爱在这里 with you。那颗筑梦的心，回梦里，那次渴望过就慢慢靠近你，那颗守护的心，复刻了回忆，我为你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西游，你那没说的话，我等你开口。看画里藏着的